去每一个城市，我一定会去市仔散步一下，甲在地开讲做一寡记录，甚至展开研究。我的五感就安尼拍开啊，点头风治好啊，腹肚风饲饱啊，想想嘛澎湃起来。市仔是市民生活的小宇宙，我伫市仔一工大大。夜市仔的小食摊送走上尾一批人客，一担一担拢要收单。本地叫是无闲刺刺的市仔就要困啊，想袂到空落落的街路，煞听到金属切土骹，甲恁仔刷叮当的声。我拄着叶先生甲房先生，因仔伫早市等下落货进前，先甲规条街仔的饼架拢舀出来，固定好好。在当市场一天的起果对才开始。在当市场是全台湾上大的客家市仔，大概会当分做有平顶的内场，甲街仔路的外场。外场的饼架搭好，货车开始落货的时阵，内场嘛陆续有一寡单啊，照家己的节奏开始准备。哇，早！哎，早！已经那么早起锅了。哎呀，拼早市的啊，6点就要出第一批。对，因为那个各个店家小吃店周末生意比较好。哎呀，你也这么早？对啊，你们早我就跟着早。在当街仔八成的小食店，店内的正菜拢是为家泡菜提供的。因组团3代，名声通人知。为着要下符合这的小食店开店，少年接班的魏老板，逐工半暝2点外就爱起床，入来市仔开始准备。大姐早。一个人要外面顾着锅子，一个要在里面准备下一锅。这个到底叫榨菜还是菠菜？泡菜。菠菜是那个是客家话，婆就是炸，这2个字有没有？如果客家人一看就知道。不然一直看那个想说，明明是榨菜，为什么要叫菠菜？菠菜也是那个啦，炸下去会浮起来，浮也叫做菠。哦，真的啊？浮起来的浮也是这个音，因为我们这样炸下去，它就浮起来，有没有？对。大姐，你准备这个就是从串枪开始，然后弄面糊，新鲜的红萝卜。可以啊。那你加9层塔吗？还是香菜？ 9层塔。把9层塔放进去。9层塔是提味啊。
面糊也都是刚刚准备的，对呀、那个比例都比例的话都是我儿子在弄的。什么时候开始学弄那个面糊的？ 8年前回来，才从我爸手上接下来。以前做到会哭哦，就是说人家都出去玩，我们要在家里帮忙。魏老板讲泡菜的由来，是因为客人伫较早物资欠缺的环境，常常食番薯过顿。若拄着年节要请人客，也是拜拜，干那芳番薯出来，阁无面子。为着要让菜色看起来较澎湃，就甲番薯甲其他菜色用煎的，做出金色、香气十足的好料理。所以你同时要起2锅一起弄。 没有，这一锅起来，先起来。2个都是红萝卜。对，点心店的都红萝卜啊，6点以前都是赶红萝卜啊，因为他这个是早一批要去的，太晚送去会被他骂。那像一般早上陆陆续续有人来市场，他就会给2块、2、3块回去。对啊。初一、15啊，元节啊，都会买来拜拜。谢谢，拜拜。那我看你们那个春联真的很有特色，除了炸东西以外，然后都有很热心在参与公庙的事。对啊，因为自己家里算有供奉神明的。那春联是你们自己写的吗？没有啦，朋友写的啦。我们怎么会这么好，这么会？可是这个很特别，它是8仙过海的。对啊。 那把它写在一起。他自己本身也应该对宗教，他也是有那个。因为春联很特别，因为它就是那每一个字念不出来，但是对啊，看意思大概知道。哦。魏老板的阿母当年嫁来魏家，资本伫市啊卖鱼，尾啊对大家学手艺，嘛继承当阿魏30多年来就一路做泡菜。 做出好名声，即马虽然互后生接大部分的工课，不过魏妈妈逐透早也是会来斗3工。我看这个面糊的那个粘度真的很重要。你说这个是儿子调的比例，对吧？自己试过很多次吗？第一代就是我奶奶放下来的配方有没有？就一直做到现在。可是奶奶怎么教？ 都是用讲的，然后比例都是用手抓，有没有？对，用感觉。用手抓，然后就这样，哎呀，这个就是第一代的创始人，我奶奶啊。这什么时候拍的？应该是80几年吧。这是唯一一张他工作的照片。怎么那么刚好他会拍照？没有，因为老人家的观念哦。他说这不能工作的时候被拍，因为工作的时候被拍有没有？下辈子还是要做这个。哦，有这样的传说哦。对，他们工作不要给人家拍。那谢谢你被我们拍。对，下辈子要做这个。哎呀。谢谢。谢谢。虽然头早你甲金金的魏老板讲，做这伤辛苦啊，不过无论安怎，伊也是足骄傲，家己传承着好手艺。伊讲少年袂晓想，嘛捌袂识气，家在有新民引带，才会当搁转来市仔做工课。早安，早安，早安。老板几点开始准备的？明天早上4点来啊。早安，早安。几点就开始来准备了？4点哦。Hello， 我是李明聪，一个行出学院，介意伫市仔观察人生百态的社会学者。新竹伫台湾西北部，是全球高科技产业的重镇。
嘛是客人比例上悬的县市。今仔日来的德东市场，伫咧新德东边，较早是一个错菜的集散地，嘛去因档啊来遮做生意。即马才有超过500担咧供应新鲜的果菜鱼肉，包括各种传统的客家食面。虽然天还未完全光，不过即阵的德东市场来来外外拢元气十足，充满活力。行来外场，无烟刺刺的感觉，逐单拢袂输人。每一搭猪肉店，猪刀偌好势，温润啊切肉，百款的菜色杂货啊，一箱一地甲摆出来。因为卖的物件真侪种，逐单拢爱赶伫天光之前，甲物件穿到好势。天色渐渐光，早起的居民为一四过来到市仔，胆啊愈来愈加野的话袂声，像甲对复杂的编剧大声竞争，遮起遐落，阁袂冲突。好呀，有机哦。拄则食一块胃家泡菜，感觉真神奇。本底我惊透早就食甜的香油，胃肠会袂堪的，结果完全袂，颠倒足清爽的，甚至搁淡薄仔开鼻。即马行咧行咧，想要加食一寡客家传统食面的欲望，竟然愈来愈强烈啊！好，老板，这是米苔目。是客家炒米苔目。好啊，那我来一碗米苔目。好，进来请坐。我来了。来，这个是正宗亲手炒的，热腾腾的炒米苔目。我比较少吃炒的，因为以前在阿婆家都是吃汤的米苔目。现在当然到处都可以吃到米苔目。那在传统客家农村社会里面，米苔目是不是有比较独特的，跟吃饭啊或吃面啊不太一样的？这个米苔目其实最早，其实在我们客家农业社会的那个传统由来，它是一个点心，它并不是一个主食。在农业社会的时候，在割稻的时候，这就是他们的一个点心。那随着这演变到现在，这个变成是等于有点转变，有点是主食跟点心。像我阿公以前他也是种田的啊，是早上可能4、5点起床，就起床了吃早餐，就下田了，就下田，所以一直到中午9点10点就会来一次点心，然后就是下午大概在3点左右，他又会再来一次点心，就是米苔目。啊，就是一个便宜，但是又能够填饱肚子。是，那时候都是自制米苔目，不是像现在我到处都会有钱就可以买得到米苔目这么方便。阮阿爸是苗栗三义的客人，阿公阿嬷一世人拢辛苦做田，不过我自细汉就伫台北大汉，干那歇热甲年节啊才会转去。所以像米苔目这款传统食面，对我来讲，其实是熟悉佮略略啊生疏。食着王老板的米苔目，干那一个啊，就甲记忆内底的气味，甚至是对客人身份的认同感，全部拢叫醒啊！这米苔目都是当天现做，我3点就起来做。它的米就是我们同年的再来米，运送就是过一个竹林大桥它就到了。然后其实我也讲究有航法。那你如果用南部的话，那车程很远，再上来
不好。对，原料是你很坚持。对，像您吃的这个里面的这个韭菜，我也是坚持请当地我们这个阿婆他们自己种的这个韭菜，那这个是比较细，那比较香，吃起来就是感觉就是很香，香气很够。细细碗的米苔目，原来是逐工尽心尽力，真足金在地的食材，逐暗半暝3点，烧烫烫的滚水，擦擦地的瓜水，坚持古法，搞工做出来的新血。我算是第2代，也就是我岳父传承的。那什么时候开始接这个？我在12年前，那个时候我太太想退休，要转换跑道。我岳父就是说来这个看看要不要做这一行，因为这个算是一个断层事业。那时候我太太接下来，那就是说，因为这有些比较劳务比较重、繁重的，那需要我们男生来做，然后就叫我来帮忙做。那你花了几年跟岳父把所有这个手艺学到手？花了4、5年。其实4、5年里面是包括所有的客家米食。是刚刚您看到的前面的昂古粿，还有那个假式板，那菜包、年糕，所以其实在地人还是很喜欢这样的传统美食。像我6点门一开，他们就来吃。早上真的是来吃早餐。对，很多人是吃了早餐再去上班的，蛮辛苦的。很多了。那能做到这个工作也，我觉得也蛮高兴。早一份少年客家故乡的记忆，甲食饱起烧脑的腹肚，我行去市场边仔的戏曲公园休困一下。甲隔壁闹热滚滚相比起来，像佫有鸟仔唱歌，明显加正轻盈。佫有一阵一阵连线的是大人，嘛有要甲大包细包，暂时来坐一个，也是整理物件的人。男女都可以穿的，加个火力装备，尽量怎么按你打那里，成绩一点的。在东市场其中一个主要的入口，是伫这个古迹天主教堂的大路头。这虽然无青红灯，嘛无交通指挥。车来车去，煞有一种在地的特殊。你徛伫路口，就敢若有人甲你邀请加入这条市场乐曲的节奏，下客煞袂压杂，无闲嘛真轻盈。大哥1斤100就好了，那个铲子啊，那个针刷1斤100就好了。白色蛋什么蛋？白色蛋一样啊，一样是我家养的。哎呀，我们家有分白壳、红壳、青壳，白壳只是它的品种，里面跟这个吃的料差不多。这种1斤50，这种1斤70，为什么？1喝2碗3花400，差4个等级，所以这个白的比较便宜。这个剁鸡肉的骹手马粒，工时间脆脆、条理佮心实的少年头家，互人真想要停落来，真足听伊讲话甲卖物件。老板，你这鸡蛋看起来今天新鲜的哈？有，这是刚刚才捡出来的。刚捡出来？对，这刚刚才捡出来的，因为我们家自己养。这个拿回去以后，暂时还不能放冰箱。因为现在温度还有，里面的内部的核心温度还有，所以反而不能直接先放冰箱。对，要放到傍晚，等它降温之后，才能够直接放冰箱。蛋要怎么挑？蛋要怎么挑？第一，我们蛋拿起来之后，看起来是光滑细致，哎呀，像少女18岁的肌肤，像这种蛋代表它钙质吸收好。好，第二，拿起来有沉淀重的感觉。接下来敲开来，你直接去闻蛋壳内部。如果蛋壳内部没有腥味，这个蛋代表它是吃植物性的。所以你那么懂蛋，也表示你很会养鸡啊。还可以的，养蛋我已经养了23年了。对啊，养鸡的话，我是从小就在鸡寮里面混大的。
东市场有足侪卖鸡的单，不过像徐老板安尼家己饲，无靠大卖来供应的，就足少看到。哇，老板，我看你处理鸡的速度很快。有啊，因为我们家有个习惯，我们不想让客人等太久，所以我们都用我们生命力量去做这只鸡。对啊。徐老板的话梅解说，甲人客的互动实在足趣味的。我会使安尼就徛在边啊，一直看伊活跳的表演。伊把鸡腿骨的功夫买了，清气佮熟手的刀法。绝对是一种一人的自信优雅。人客甲人客之间关怀小少问的感觉，免怀疑，这就是咱常常讲的传统市场人情味的表现。对呀，收信朋友，还没？那506050哎，刘小姐你好。买肉买肉，对。好，你等我一下啊。来，还没处理好嘞，他爱上镜头。你看他今天特别去 set 过一啊，我你的白发好漂亮。很犟哦，很犟。谢谢。你们都认识啊？认识。哎，他们都是竹东吗？我老婆的同学。这么巧？去看他买鸡肉。他也住附近吗？对，他也住附近啊。对。那你今天要买什么？我今天。你今天要煮什么？煮泡菜汤。对啊，像我们这边，我们很习惯会客人，你要煮什么？煮完什么，我们再帮你决定要用什么鸡。对啊，泡菜汤。非常适合用玉米鸡，因为泡菜它煮起来哈，它有那种菜叶的碱，有没有？吃起来这样下这样，这个时候你就要用玉米鸡的这个油去滋润它的那个下，吃起来就不会有那种不好的感觉。这一只好了啦，我看这只很顺眼，我们就把它处理掉。刀的处理掉，帮你做2包吗？好。那油帮你另外放好不好？好。哎，咱讲香条还用贵语。好啦，刚才开始处理这个样啦。我不会讲，但我听得懂。不会啊。这里都很习惯。他们慢慢告你。习惯讲客家。因为我的阿公是客家人。了解，我看你很年轻哎，客家话讲得很好，你是当地人。对，竹东人。所以你就一直都会来这里买菜。因为他们家肉好吃啊，然后他们这个修改嘛，这个修改，对，他们自己养，对，所以你们是第2代，对不对？对啊，第2代，没有第2代，还有土来出来第3代，还不看哈，我们家有做100年企业的，对呀，1、2、3嘛，我老爸做60年的，50年的，你继续做，我已经做30年，我儿子再做20年就变100年，好。所以你待会在这边买完鸡，再去买其他的菜。对。哎，我看你那么在地，我等一下可以陪你去买菜吗？可以。跟着你真好，你找对了。真的。因为他市场，你等一下要做那个泡菜汤嘛。对。那我跟他一起去逛一逛。老小姐是嫁去台中的德东人，自细汉就对阿嬷来市仔买菜，惯死遮的旧气味。伊料理的手艺嘛是阿嬷家教的，所以伊逐摆转来德东，甲厝内人斗阵，就一定会好好啊踅市仔来大菜买。这边到。哦，就这间吗？对，这家。它是农场对直营的，应该是他自己种。这个就是泡菜。对，是泡菜对。老板，这个要放多久才会做成这个泡菜？要1个多月。现在先腌了以后，酸了再晒干，晒干再去压。哦，有这么多步骤啊？对不对？等下嘿，这是台菜，和嘿。这是菇药菜，因为我们客家人做泡菜就是会用一个过年吃的那种大菜，大菜你吃起来有丝啊，对，一扎，它就很大颗，吃起来没有可是它这个是固药草，了解，固药草是另外一种菜，所以这个吃起来比较嫩，体积比较小，对，那它配鸡就很适合，对，煮鸡汤就很适合，鸡汤还是炒都很好吃，所以这个是非常传统道地的客家的。这个是
对不对？这里哈只有盐巴跟2只手，盐巴跟2只手，对，就可以让纯手工。哇哦！拍菜传统上是农民伫秋冬稻仔收成了后，利用稻仔田收茎到春天的这段时间来种的。采收了后，拍干试盐，是客人灶骹一定爱有的食材。真欢喜，今仔日阁学到一项新知识，对我这半个客人来讲，就亲像补一节课。原来大家讲的咸菜、拍菜、菜粽啊，拢是同一款菜，干那差伫咧拍粒甲放红的过程的时间的调整。不过无论是倒一种制程，若要好食，菜本身的品质总是爱好。千万莫叫是生盐的菜色，就免讲究生度甲口感。魏老板会特别选签鱼较少、较合嘴的包心挂菜来生。所以这些就是你全部都自己种，是自己那个新鲜采收的。哎，对，像这个黄家好大哦，真的很大，真的好大。萝卜也很好看，萝卜也是，对啊，萝卜也很好看，小的。这菜就自然甜，这样吃就知道这甜甜的。是啊我的每一种菜都可以吃，这个有机的才可以这样嘴巴拿来吃哦，不是有机就不用这样吃。所以这个如果煮鸡汤，其实也不用加什么调味料，不用啊，鸡很新鲜，菜很入味，就直接煮就可以了。盐巴那些都不用加了，对啊。好，那我你要这个吗？对，我帮你提鸡。好，谢谢。刚刚那一管的呀，这个一瓶就可以做好几次鸡了。做好几次鸡。这个最起码来做4、5只鸡上去都 OK 了。对。外场的人气愈来愈旺啊！若不是在地人，这个时阵来到浙东市场，一定会有过节的感觉，嘛亲像细汉时参加园游会遐尼欢喜。我们家以前就是，尤其是晚餐，就是一定会有一锅汤。如果没有汤，好像就觉得那一天少了什么菜一样。我小时候其实很喜欢吃的东西是鹹菜，就是酸菜。泡菜通是比较少吃，过年过节的时候吧，我们才比较可以吃得到这个泡菜煮的这个鸡汤。阿妈煮给我们吃的，所以现在就几乎吃的就是跟着阿妈的口味。然后等一下就再让它滚一下，它的那个泡菜的味道就会煮出来，然后跟那个鸡肉的味道很香。到
等老小姐伫市仔过世了后，我家己伫市仔搁行看看咧。拄只的米苔目食到有饱，袂枵啊，毋过有淡薄仔脆单呢。老板，青草茶。好，青草茶一杯。沸音茶是什么啊？可以降火气。青草茶也降火气，不是吗？一样都一样就好。青草类都是降火气。好，多少20个。20而已。好，谢谢。好。哦，好喝，好喝。啊，谢谢啊。那夏天、冬天都有，对不对？对，整年度都一样。整年都有，整年都有人要退火了。火气大，真的。冬天的也是火气大。对啊，谢谢你。好，谢谢啊，谢谢。啉一杯紫翠搭的青草茶了，我决定去探索外场边仔探出去的店头。行无偌久，就看到这间印尼食品店。Hello， 有在营业吗？有。请问谁是老板娘？有。都是老板娘啊。哎，你是哪一位？你们都在这边聚会吗？对啊。大家都是竹东的妈妈们。竹东、横丹、北埔都有。还有头份。还有头份来的。哎，头份来的。头份都印尼来的。哦，所以这边卖的也都是印尼的杂货。对，然后他们喜欢这里，大家聚餐。可以进去坐吗？可以啊。哦，谢谢。圣诞节哦，圣诞节快乐！谢谢你们。哪里来的台湾客人呢？台北。台北啊。对，台北。所以大家都是竹东。台北，竹东。会来逛竹东市场。都在竹东市场买菜。有，然后就去买菜，然后有的时候想，因为然后大家想这个很难见，那个很难见，哦，就约在这里。然后大家都邀请来用我这里的地方。这当除了9成是客人，还有差不多2-3千个为印尼过来台湾的新住民，因足多拢是为印尼出名的中国城山口洋来的，遐有6成是客家华侨，头家娘露露就是其中一个。伫这间杂货仔店，客话甲印尼话，人咧讲来讲去，根本就是一个温暖果水的聚会所。要美香鸡吗？点的，它看起来很像粽子，里面包什么？糯米椰子，那这都你们自己做的？对自己做的，老板娘做的。啊，这个呢？薯，它是薯类吗？素薯也是印尼的。那客家话呢？还是荷兰酥哦啊，打开来就这种的，就是薯饼啊，对，薯饼，要不要吃吃？好啊，好啊，很好吃。你要谢谢姐姐，谢谢姐姐。好嘞，你夹条，哎呀，夹条可以。那来先拿肉包，好了。大家做伙切金蕉、煎金蕉、食金蕉。阁有口感松松、阁酥酥的树枝，拢是印尼日常配咖啡的甜卤好食物。这香蕉板，香蕉板，黄黄的香蕉，真的好香哦。这个配咖啡蛮好喝的，对，蛮好吃的。这个配咖啡的。所以这里不只是一个杂货店了，就像。娘家，像娘家，对娘家，过年大家都来这里，还是来我家，可以当娘家，没有回娘家的可以住我那。所以这个娘家就是不止卖杂货，也可以煮食物，大家一起吃聊天。也有什么事情可以大家有聊天，可以老板娘帮助好多人了，因为怎么样子呢？有点的外劳。
不懂讲什么国语，他们讲印尼话听不懂，就拜托老板娘帮忙翻译，他就会帮忙啊。他人很好，真的很好，什么都做。谢谢了。人家出去玩也会。上次你们还要出去玩？你们高兴请你找我啊，夫妻吵架再找我啊。外劳的，他可以选里长的。不要的，没有那个时间呢。我想到家己伫英国读博士的迄5冬，小店嘛同款有卖亚洲食材的杂货仔店，不过完全无遮尔大心解郁的气氛。我完全会使想象遮的印尼妈妈伫咧台湾社会各种辛苦，嘛理解像安尼一个场所甲聚会，是安怎来加做因伫外地生活的重要意义。那你们平常也会去竹东市场里面买菜吗？有。那个竹东的市场跟印尼的市场有什么不一样？台湾这里要比较干净。我去印尼不习惯呢。真的会这样吗？不习惯，交通很乱。我去年回去还生病1个礼拜耶，马上跑回来，吓死我了。大家市场的感觉有什么不一样？不是初期的时候很麻烦，很会塞车。然后那边市场很脏啊，有那个苍蝇这么大颗。哎呀，malu-maluin Indo aja lu ya。很乱，因为很乱，很多那个很乱都对了。那这边的市场，买菜方便，买衣服方便啊。去哪里方便自己骑车就可以，印尼不行，要搭计程车。所以你们竹东市场买一买，又来这边买印尼的杂货。先买便当，老板娘就是做便当。还有做便当，那边有啊，你看好吃，墙上都有。黄姜饭，因为大家还是想这个吃的东西，但是如果一个人做，吃不完。对。所以我们有的时候，我们约呢4个人呢一起煮啊。如果要是当我听到因讲来台湾遐尼久，是特当市场拢习惯啊，嘛足介意。转去印尼煞颠倒袂习惯。我知影，凡说这就是人讲的“日久他乡是故乡”的感觉。当当杂货仔店，毋若是杂货仔店，较像姊妹仔所讲的，像外家的show，就算是上在地的特当市场，嘛足有跨国的人情味。其实只要是历史够久的市仔，拢毋若卖菜、卖肉、卖杂货仔，阁会有一寡多数民众拢有需求的传统服务业，亲像讲经营几若代的老翕相馆，甲你一家大细，人生值得记录的重大转变，翕相做纪念。Hello， 你们好。你好，你好。你们在等拍照啊？哦，对对，在等拍照。好来。换你们。老板好。好了，走了。我们好了哈。OK， 拜拜。好，来。你们都一直来这边拍照吗？是。就竹东人。对，竹东。所以从你这个时候到，这是你女儿吗？是。然后你们就是上一代到下一代都在这边拍。对对对，习惯在这边，蛮喜欢这一家的，还拍得还蛮不错的。对，对。好，脸再转一点点，笑一点，好，再一次哈。好 ，OK， 好，可以了，好。老板你好，打扰了。你好，你好。对，我看这个摄影棚很古色古香哦，是这个已经很久了，很久。多久历史了？对，从我岳父那时候到现在，我看那个现在是在拍那个证件照，所以遮起来，是不是？后面对，后面布景好像大有玄机可以看一下吗？可以啊，来，这是我们拍
大头照用的。然后它有后面不同颜色，是不是？对对对，后面这个部分是我们一般拍艺术照或是全家福用的。哦，所以它是可以换不一样的布景，电动的，哎，它可以放下来。这边有几种？目前有6种，早期有12种。哎，那这边这些好可爱的椅子哦，是的，也是有历史的。有些客人他现在回来，还要特地找这些椅子，因为他们小时候就是坐在这上面拍。对，我然后他们现在的下一代也想要这种感觉，也要拍同样一张椅子，所以我们还是把它留着。哇，对。因为老板，那这一台摄影机看起来也很古老哎。这一台也是历史悠久的，它是以前的那个石户，你看。对对对。它对焦是利用这样子去对焦。是。然后再加上这个放大的去看，去检视。对，去检视有没有清楚这样子。哎，这个就是片夹。所以这台现在还可以用。还可以用。是岳父留下来给你的。对对对，这种早期机械式的东西，它几乎很少故障。对，但零件也现在找不到了。对，所以它很少故障，真的是博物馆的。对对对。好，又有客人照相，生意好，没问题没问题。好来，那就您先忙。好来。好，我把它放一个比较复古一点的。哇，这个当时是你岳父，是他请人家特别画的。对，以前的布景都是用画的。其实我觉得这个现在年轻人也会爱，说真的。来，你站这样子一点点哈，然后我要你们手牵手，嘿，对，嘿，手牵手哈，好。你们是不是很久没有牵手了？哎，好，待会都这样，不错，哎，待会都这样笑一点哈，来，好，头低一点点，好来看这边哦，哎，笑一下，好，再来笑一点，牙齿露出来，高兴一点哈，好来再笑一点，先生再笑一点哈，先生脸再转一点点，啊，1、2、3，好，再一张哈，头低下来一点点，好来，好，再一次好了，好，下一个。OK， 好了，好。那你们今天怎么会想要来这边拍照？以前都在这边拍吗？有啊，我们结婚照也在这边。结婚照就在这里。有，还在哦。那多久以前？在我家里，49年。你记得那么清楚？记得那结婚日。啊，你们2位都是竹东人吗？他竹东人，我是新埔人。新埔，所以都在附近。就开米店。他过来做生意啦。开米店，过来做生意啊，因为这边是市场嘛。所以你们就刚好这个相馆就在市场旁边。是，那你们就一起来对面。那你们每隔一阵子会来这边拍一些照片吗？有会。全家福也在这边。全家福跟还有那个40周年也有拍过。40周年，9年前有拍过。我们结婚40周年，现在已经50多年了。很会照，对，看得出来，而且让人会很放松。我刚刚在老板后面看，他说笑一点，我就觉得他也在跟着一起笑。好，相片改天再过来拿哈。好，谢谢你们，慢慢哦，小心走，小心走。你要扶那个哦，好，小心走。听那个阿爸讲说，他们那个结婚照拍了那么久，然后说黑白的，都没有褪色，是这个蛮厉害的。因为我想到说，我家里有一些老照片，其实也都会褪色。因为第一个我岳父的要求是，他各方面的要求都很严格，所以是相纸吗？相纸是进口，相纸它一定要用进口纸，那时候都一定要先订，所以这个就有差了。对，然后再来就是我们在洗的那个药水的温度，它都有设定。不管是夏天、冬天，你都要去调整那温度到一定的，然后再来就是泡药水的时候，那个时间要够，然后泡完药水，我们送出去水洗的时间也要够，水洗如果没干净，上面有附着那个药水，它就会褪色。历来这间翕相馆甲摄影棚，
唔知安怎，我一直想着家己的爸母，袂输看到因少年结婚的时，难得城中翕相的现场，一切华丽的布景、特制家私、慎重的翕相，是即个唔管什么时阵，拢会使用手机啊翕相，用软体修图的数位年代，无法度理解的人生，敢若即张的英雄感。中昼过了后，车仔的人潮渐渐散，工人开始摒扫环境，甲车仔的一天做一个清气完美的结束。我伫德东市场一天大大，想袂到竟然应验法国文豪普鲁斯特伫对个似水年华的描写。主角因为片角甲味觉好化醒，甲一间记忆的老仔厝稳稳啊搭起来。我嘛伫咧即个市仔坐起哩一只追溯家己客家认同的船只，看看海咧海咧，为老咧到恬静。少年我天顶的阿公阿嬷、甲阿爸。